一名4个多月大的女婴在保姆家中咳嗽噎奶，经过急救宣告不治。家属质疑保姆在照顾上疑似有疏失。检警初步相验，女婴的身体没有外伤，会同法医解剖厘清死因。4个多月大的小女婴张着大大的眼睛，在镜头前模样相当可爱，却没想到在保姆家却疑似因为噎奶死亡。保姆的口供是说，孩子断断续续喝奶睡觉，因为咳嗽导致睡眠中断，因为哭而用力导致奶吐出来。在11点35分的时候，保姆到厨房准备副食品，11点45出来发现帮孩子用婴儿的哈姆立克法及 CPR， 并在11点50分通知我们及救护车。家属说，小婴儿在前几天因为感冒，晚上有点咳嗽，但睡得还不错。没想到隔一天早上8点送到保姆家，11点多，保姆到厨房准备副食品的时候，就发现小朋友因为咳嗽出现噎奶的状况。保姆将女婴紧急送医，结果还是回天乏术。他哭就是在跟你求救，你如果愿意那时候赶快放下手边工作，过来看一下我的小孩，我相信绝对不会发生这种事情。家属无法理解，小婴儿虽然感冒咳嗽，但是在家里晚上喝奶都没有问题，为什么才送去保姆家，短短3个小时就出状况？质疑保姆在照顾上有疏失。我小孩已经被解剖而已，我真的解剖才能知道真相。那你这么多在干什么？一直发生，为什么会发生在我身上？今天爸爸要请来很多那个妈妈，写给相关单位的来跟讨一个公道。小女婴的父母亲说，他们在小女儿满月之后就找这名保姆照顾，虽然有合格的保姆证照，但是家属认为保姆在小婴儿出现状况的时候，第一时间没有妥善处理，有明显疏失，尚无忍痛放手让法医解剖，希望能够厘清死因。记者张俊荣嘉义报道。